花琉璃立志要做一个病弱美人，在庄子上养上好几个面首。可是她答应了太子，在20岁以前不养面首。而岳峰经过扫黄打非，已经没有什么貌美的琴师，比如那个曾经引得2个郡主为他大打出手的琴师云涵，先是被太子不满，后来发现是敌国奸细，刚出场不久就被拉去搬砖了，从此气质不再。 花琉璃是有点遗传未将军的，从小就喜欢貌美的人，所以她自然喜欢上了太子，再加上有些误解，她一直以为太子是一个生母早逝，在后宫中被排挤的小可怜。花英亭和魏明月知道自己家的小粉猪拱了人家的大白菜，不由得有点心虚，知道自家闺女的真面目和喜好，他们不由得祈祷太子不要变丑。昌隆帝之所以那么信任花家， 是因为花英亭和魏明月在她最难的时候，一直挡在当时还是太子的昌隆帝面前。先帝曾经和太后也有一段甜蜜的时光，直到后来先帝爱上了妖妃，想要废掉昌隆帝这个太子，改立妖妃的孩子为太子。先帝提出这个想法不久后，就神秘的病倒了。毕竟太后也是个有手段的女人。 妖妃想要杀掉昌隆帝，那时候只有他们两个人坚定地守在昌隆帝面前，替他挡住前来的刺客。他俩身受重伤，却护住了昌隆帝。昌隆帝是真的很信任花家人，所以他一开始想要撮合英王和花琉璃。英王虽然过于自信了一些，但是心思比较单纯。不过这桩婚事，贤妃和英王都不同意，昌隆帝便作罢。昌隆帝其实是一个很宽容的人。 宫妃犯点小错，他也可以容忍。虽然他偏宠太子，但是其他几个皇子公主也是他的底线。四皇子到3岁还不会开口说话，宫中有闲言碎语，说四皇子吃傻。昌隆帝特意将四皇子带到身边抚养，他告诉四皇子，他是上天送给他的珍宝。一直到四皇子开口说话，才将四皇子送回林妃身边。太子体弱多病， 昌隆帝也是将太子带到身边抚养，他对于几个妃子其实是一视同仁的，更加偏爱太子。不仅因为太子是他从小养大的，更重要的是太子比其他几个皇子更加适合当皇帝，因为自己被羽凌过，所以他对每个皇子都很好，给太子绝对的信任。当昌隆帝知道太子喜欢上花琉璃的时候，他心中是有点害怕的。年轻的时候，他追过魏明月。 那时候，魏明月是京中第一美人，她口花了几句，魏明月当着她的面拍碎了一条石凳，从此留下心理阴影。太子和福寿郡主两口子身上都是有点绿茶在身上的，在太子的催促下，钦天监终于确定了吉日，太子和花琉璃终于在一起了。他们两人的爱情真的很甜，没有经历磨难。就算小宫女陷害太子，花琉璃也绝对的信任太子。两人很恩爱，姬元素的后宫只有皇后花琉璃一人。